喂，什么事儿？喂，丽丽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家里面突然多啊<喂>，<喂>啊！喂，什么声儿那是？喂，哎，喂。 出什么事了吧？哎，赖总，赖总，怎么这样了？你没事吧？没受伤吧？玲玲，没事啊，我来了。 我在呢。我看了，没什么大问题，只是跳闸了。嗯。你刚才手机突然挂了，再打就不接，给我吓坏了。屋里面太黑了，我刚刚摔了一跤，手机又没电了。对不起啊，让你大半夜跑过来的。只要你没事就好。 丽丽，我是不是惹你生气了？啊，没有啊，我开心着呢。那你为什么不理我？我没有不理你啊，我这不是来救你了吗？是因为刘月吗？你怀疑我和她有什么吗？嗯。那天和王导一起吃饭，刘月是他叫过来的，我也不好拒绝。他说他是王导的亲传弟子。 实力超凡，连毕小然都很认可，所以我才让他出演《江湖少年行》的，绝对没有掺杂任何一点私人感情的。不掺杂任何私人感情，还把手帕借给他，我都没用过你的手帕呢。那是萧何的手帕，不是我的。萧萧何的，我从来不用手帕的，你不知道吗？你跟我在一起住了这么久，你居然不知道？ 说到底，你还是不信我。啊啊！我我不知道那是萧何的手帕，都怪我，是我小心眼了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信你，我信你，对不起啊。真的。嗯。那那今晚能别回去吗？ 啊！我害怕、啊嗯。不行，我姐最近更年期，看我看的特别紧。如果今晚不回去，五十米大刀立刻就在门口冲过来了。我我小命还要紧呢，我真的走了。嗯。你你照顾好自己啊，早点睡。抱歉。 让你大老远跑这么远，你回去吧，我一个人可以的。那我真走了。嗯，回家和我说，注意安全。我一个人真的可以的。 我今晚留下来吧。我我的房间呢？你的房间很久没有打扫了，都是灰，没法住人。啊？我们又不是没住过，我对你很放心，你不会对我怎么样的。嗯，可我对我自己不放心啊。啊？啊？没什么，没什么。时候不早了，都早点休息吧。嗯，那我先洗澡了。啊。 来正一。